给我打电话，号很怪，他是手机在北京打的，可是那个区号显示澳大利亚。我就接听了，这小孩说多少年以前他看了我上世纪90年代在美国写的那本书，我在美国当农民，就是当时中国驻美国大使李兆兴，后来是中国的外交部长的那个北大的那个学长给我作序的那本书。他说他看了那本书之后，他就下定决心要移民去当农民。他说他还给我的博客留过言，我还给他回复过，这种特别多，我就已经也记不清是哪个小孩。他说他现在从澳大利亚回来了，回来了呢特想见我一下，可是我呢马上得出去。为什么呢？我把我的狗还寄存在村支书那儿呢，而且我去带我狗去张家口避暑，每年夏天的时候，我那狗是哈士奇，哈士奇它有两层毛，外边一层猎毛，里边一层绒毛，所以它特别怕热。你看我前面那是送北冰洋汽水的，哎，所以它是北冰洋的狗，它受不了这个啊，在城里人都甩出毛病来了。嗯，然后我去了忘了带狗绳了，所以昨天回来去周舵那儿还见着了徐庆泉，大名鼎鼎炎黄春秋的最后一任主编、总编和社长啊。然后他们都在那儿弄口述实录，我就觉得说口述实录啊不如我这一镜到底，因为口述实录是声音啊，我这一镜到底你看是视频啊，视频但又不是电视的视频，电视视频是剪辑配音导演弄半天，越弄越好是吧。电视节目里边做的最好的是片头，片头最好看。嗯，我这个没片头，上来就直奔主题。昨天一就是把周舵把徐庆泉全惊着了，他们没见过这儿了。我跟徐庆泉有34年没见面，34年之前见过他两回。第一回呢，是5月16或5月17，我不敢肯定。就是严部长，那天呢，我的司机就是朱晓明。开着一个蚂蚱眼的奔驰，我们到府右街135号，是我自己去的。那时候新华社社长叫穆青，说唐老鸭出生入死，大热天5月16，你想多热呀？说朱晓明，你没事跟着唐老鸭，所以他就跟着我。你看这孩子，肯定是这孩子。我快了，我走到，快到了，也就2-3分钟。我刚才碰点事儿，绊住一下，你就陪我走，我1分钟都不能，不然我就赶不上车了。哎，没关系，就不说了，没关系，就不说了。然后呢，哎，再一次就是34年前的6月2号的下午，他们四个名人，特有名的人一起啊，里边有的人已经死了，有的人失踪了，有的人去漂亮国了，所以只剩下这周舵。他出了本书。哎，他狗狗呢？我狗再让他去张家口凉快的地儿，我忘了带狗绳了。我回来了。没有，我去取狗绳，取狗绳见朋友。我把它放在山里了，我现在去山里接它。这样，这边哎啊，出去啊，是是，你就跟我走吧。嘿，你什么呀？是
这个是那个，哎呦，这种就是这些看着是成像特好，但是用起来特他妈不好用。对，不好用，是吧？然后这个你还不如买一黑卡呢。我没有，这个是一个现在这手动啊，手现在就老吹牛逼说手动，手动有什么意思？人看你照片又不管你什么动的。所以你就千万不要被误导了。是的，是的。学照相是要用照相照不能重复的东西，对，而不是说拿着一相机说我这莱卡，我这手动，我这机器，我这胶卷，什么胶卷成本多贵，你买那机器那天开始就赔，一直到赔到，我现在必须用行军速度，一点也不能停。那个，我这里边有两瓶啤酒，你一瓶，我一瓶，你呢？你还给我带啤酒啊？对，哦，你把熊猫精酿的，你把这个口袋也给你，你打开一瓶，我给我一瓶，咱俩喝。我现在手站着，好嘞，啊，对，先给我，你再拿那瓶，那口袋送你了。熊猫精酿，对，嗯，我这朋友是移民加拿大了。嗯，哎，对，很好，所以气儿很足。你在这儿街上，这店里买的一瓶七八十块。这个麦芽味很重，对，这是精酿的，而且是精酿里边我喝的最好的。嗯，这条咱们走在中轴线上。嗯嗯，你在加拿澳大利亚哪儿呢？就我在墨尔本。哦，墨尔本行。对，等你发达了。我世界上所有的州都去过，南极洲我都去过，但我没去过澳大利亚。我去过新西兰，没去过澳大利亚。澳洲历史相对来说要短一点。那个，我以前玩越野车，越野车那 ARB 牌就是澳大利亚的，就是那保险杠。对，还有好多那个越野的。对，那个加长的减震器，不是边野吧？我觉得像老边。那个保险杠就防袋鼠的啊。嗯。不是放那首叫 ARB 啊，跟你 Cheers， 嗯 ，Cheers。我要这一趟路上，我要是坐公交换好几次，得坐五个小时左右啊。第一次换的近，换车近，我还能撒尿，后半截我连尿都不能撒。嗯，北京。这个天确实有点反常，太热了啊！对，就是坏人呢，坏人太多，然后老天就要惩罚坏人，坏人自己不做检查，老天就惩罚，热死你们！这太热了，哎，因为你干的事儿太坏，逆天。我看那个，嗯，河南还是河北的农民在那儿祭天啊，在那儿祭天。我昨天多坐了一站，我今天改正错误，少坐一站。这儿有一站叫祝中场，我昨天坐到鼓楼，就是老宋哥家的门口，那儿我习惯。老宋哥今天生日，我刚打老宋哥的电话，老宋哥电话正在通话中，插一个空，咱俩赶紧过去。我要走马路的那边，这跟你们澳洲不一样。这儿的汽车，谁这车好谁牛逼，车都不让行人。这儿就能不晚，不然如果我13点整，嗯，我赶不到延庆县城，我就坐不着下一班车，下一班车到晚上的，你慢慢喝，嗯，然后你在这一带再瞎转转，我还没，你看这些，你们留一条路给人。他们觉得旅游啊就特牛逼，翻身了。导游呢也是拿个喇叭说话，我记得奥地利啊、瑞士啊都不许用喇叭，因为你噪音。你是玩来了，你把当地的原住民的生活给他们打扰了，是吧？这些人一点没有愧疚之心。
是不是往那边走呢？住中场这一站。喝点啤酒解暑。对对对。啊对，而且补充糖，对，补充糖，补充各种维生素，就是这儿，我就在这儿这个站，咱俩再说一会儿。对，这个呢，嗯，再往前就是钟楼鼓楼，啊，钟楼鼓楼那个钟，就是在这儿住的，这儿有个厂，现在没了。啊，说当年住钟的时候，那个钟啊，嗯，老也住不好，皇帝就要杀那个住钟的人，嗯，住钟的那人的女儿跳进去就好了，现在都说是封建迷信，但是我认为是不是温度啊、添加剂的缘故？那女孩一进去，大美女是不是她身上带着各种蛋白质、微量元素啊、钙啊什么之类的？啊，就把那个钢啊，就让它调整了它的，对对对，所以它就好听了。这就是造那个的厂，叫铸钟厂。已经到这儿了。嗯，啊，这个车是南北走的一条车，最南好像到前门。啊，你去买一个公交卡，公交卡，然后坐的就能便宜。对，就好像能便宜一半。一上车就刷一次。对对对，刷一次，或者用手机也行，手机可能就没有那卡便宜。啊，但卡是不是你走了那还他卡还收你20块钱，所以你用手机也行。我不会弄。嗯。我不会弄，这儿附近以前的原来都是王府，我有好多同学都是住在这儿的，你能看出这种大宅子来。再往前边走一点就是那个叫什么，醇亲王。刚才我约你的那个桥，银锭桥，就是汪精卫年轻的时候是英雄的时候，他不准备活了，要刺杀摄政王。啊，那个桥是必须经过的。还有一个桥叫干石桥，在前面。嗯啊，现在也有人就考证说是那个桥，哪个桥不重要。啊，如果说他必须经过的，唯一的必须经过的桥就是银锭桥。因为由银锭桥再往下就是地安门。嗯，地安门再往前就是景山。嗯，景山再往前神武门，神武门就是故宫的后门。他会去见天子，他也应该也坐前门吧。所以。后来呢，1911年中华民国，中国是亚洲第一个民主共和国，嗯，Republic， 第一个 Republic， 嗯啊，而且是中国世界最古老的帝国中华帝国大清朝，把权力让给民国，但民国承担每个月给他多少生活费，嗯，让他继续住在故宫里，嗯，可是没过几天，在苏联的指使下，就在共产国际的指使下，信共产国际的车来了，冯玉祥啊，在故宫里把皇帝他们家全抓了，把皇帝给赶出来了，我得走了。好的啊啊啊啊，谢谢你，非常拍完了，嘿，好，我这么几天啊，晋级，哎，我接着说，哎，接着说，然后就把他给，然后皇帝就没地儿待，就又跑到这儿。皇帝没地儿待，跑到这儿，跑到他爸的家，跑到他家边上那些义和团的什么之类革命军呢，就老骚扰他。然后溥仪就害怕，当时来保护他的有日本兵。哎，所以他后来就跑到天津去了啊！我现在就不能坐这车太长。德内干水桥。啊。你坐这个公共交通啊，从小地方往大地方走容易，比如你去北京、去纽约、去华盛顿都容易，去小地方难。比如我要去这个小地方是河北省怀来县。啊，怀来县甘子堡村，这你怎么去啊？去的车少，越走越难走。啊，如果往大的地方去，你稍微迟到还能赶上其他的车；如果往小的地方走，必须分秒不差。由于所有的事情发展都有33.33%的不可预知力，所以你一定要打出提前量来。刚才那澳大利亚小孩没跟他说完。
由这儿正对着就是恭亲王的花园，恭亲王的花园啊，恭亲王的花园，现在是宋庆龄故居，那个谁马海德，周幼马，马海德也住这儿，现在还住这儿。宋庆龄他们家没人了，现在周幼马、马海德，马海德的儿子周幼马和他媳妇儿索菲住这儿。五路呢，由于南北走中轴线，所以属于险要吧，过天安门广场，所以一般的车一个保安，这车俩保安，你看，前面一个，后边一个，这车两个保安，一共四个乘客，俩保安，哈，如果加上司机就是三个保安。一共四个乘客，俩老头俩妇女。中学有一个同学叫李占成，那会儿那个每天广播电台播李自成，哎，他就自称是李自成的弟弟啊。每天上学拿一大棍子，说是花马剑，他就住这个，他就住这个王府里。现在也是一大杂院，也。持刷马乘车，前方到站是德胜门南站。这车有一半坐的都是老人。刷马乘车，出行规划，到站预报，欢迎使用北京公交。德胜门，德胜门是由城楼、箭楼、闸楼和瓮城等组成的群体军事防御建筑，自古就是北京重要的交通枢纽。进来卡。那个小孩我也没跟他说完，我一个唐老鸭口袋送给他了。哎，看我的书被我误导移民到澳大利亚去了，我看他呆头呆脑的像个呆鹅，适合出国是吧，在这地儿，哎，我都觉得他不好混，出去了挺好啊。但是刚才可惜连张合影都没有，他笨手笨脚的，还拿一索尼，只学会了我照相了，没学会我为什么照相。师傅，919在哪儿？谢谢您啊，谢谢您。哎，你看人家态度多好，919。劳驾919快车，啊，往前走哈，你们这态度真好，像919，你看啊，多好。八戒，劳驾919快车，还往前走，第一辆，嘿，919快车，第一辆，你是把几个小机呢？多好，是吧？中国是尊老敬幼、尊老爱幼的国家。请问我坐919快车，就是这个，谢谢您。这个，哎，你看，昨天我下车下得快，这儿刮一口子，慢着点，这儿哪儿这儿还刮一口子，哎，我整得挺快。敬老卡，敬老卡。应该坐这边，上次我就傻了，我坐那边，那边一会儿太阳晒一路，这边就不晒。我上回来的时候晒了我一路，哎，我现在已经坐这个车，我第二次坐919，我已经老奸巨猾了，已经老奸巨猾了。你看我这胳膊，就是来的时候在这边晒的，啊。你也在晒吗？我没晒。对对，就晒一条胳膊。所以叫老奸巨猾是怎么来的？就这么来的。我平常老丢东西，所以我出来我就不带包，我就是一个腰带，腰带上有三个腰包，第一个腰包是这个索尼黑卡，是 CCTV 总工程师老邓送我的，
第二个是我这个，哎，里边装了一包水，这包水是李海黎他们家开发的。李海黎不让我说他爸，但不说他爸，别人不知道他是谁。他爸是国家 TV 主任李梦华，这叫灵动力水。哎，这只是软包装，所以便于携带。嗯，这里还有点营养药啊，比如这个叫优沙那磷脂亚麻酸，这东西干嘛呢？是防止傻逼，被傻逼住了，吃这个就可以缓解，不得老年痴呆症，不当傻逼，是吧？老了老了再成一老傻逼，哎，我打给你们看看。还有一种是治眼睛的，是鱼肝油，叫什么油，也是这牌的啊，这都是美国专利，优沙那啊，你看国家 TV 体育训练总局运动员战备保障产品，你不但得是国家体委的运动员，还得是参加奥运会才给你吃这个呢。说平常我就不吃，我就不吃，你他妈是看电视的是吧，你根本没机会参加奥运会，所以你吃不着这个。我呢是，我是怕我傻逼了，我是脑力加嘴力劳动者，怕自己傻逼了，所以不得不吃。我还有其他的好多药啊，其实说药不对，应该说是保健品。完了人说你那是保健品，不是药。完了，药啊，药是得了病了你才吃呢，吃保健品就不得病了，嗯，是吧？优沙那呀。奏国歌升国旗吃的啊，说我不吃，你他妈奏不着国歌，听升不了国旗，你就是看在看人家奏国歌升国旗，而且是隔着电视看，在电视里看转播的啊，顶多看个直播，你到不了现场，所以你不用吃啊，你不用吃，被傻逼死就逼死得了。有监视器，不能瞎说。坐这车的基本上都是老人，这真是政府的福利，为了方便老人。为什么要坐在前面这第一辆这快呢？这快在八达岭不停，直奔延庆，所以它快，一个小时能到延庆。这样的话，现在11点，我12点多我就能到了延庆。到延庆我找个地儿吃碗面条，我就能赶上1点钟从延庆开往古崖居的那趟更远的车，更远那车靠这老年卡也不花钱。哎，所以老有人说老了老了润润他妈屁，好不容易老了，哎，也不用残疾证了，也不用什么，坐车不花钱了，润了，傻逼，都是被傻逼住了啊，都是傻逼，没吃我这药啊，如果他们吃了点这个，他们绝对不润啊，什么李成儒什么全润了是吧，哎，我不说了，润的人多了，一大帮润哥。我在这儿能够欣赏德胜门，欣赏八达岭，这个车还有空调，冷风习习。嗯，我们家那空调又坏了，我那青岛姐姐给我买的东西都老坏，我还信她，以前是我前妻给我买东西，女的都会买，男的到那儿给钱就走，我工作室那屋里的空调是2008年安的，是谁给我安的？四姐给我安的。四姐是谁呀？四姐就是五哥他四姐，啊。四姐给我安的是海信牌的，是叫海信吧？海森不是，不是海尔牌的，海尔牌的到现在就没坏过。我屋里的第一个空调是我安的，三星牌。第二个是我徒弟小王闹给我安的，上海的一个女的，啊，那女的叫我不说了，嫁人了，那会儿还没嫁人呢，在北京钢铁学院读研究生啊。是研究生会的主席，那个女生出的钱，然后那个我徒弟小玩闹帮我安的，坏了，嗯，说你为什么说让你我粉丝非得要给我花钱买，他来我这屋里觉得我这屋热，
我粉丝是吧，我不是被双开了吗，双开了就没收入，所以就有粉丝可怜我，就是说给唐老师弄一空调，不然把唐老师热死了，每天听不见他叨逼叨了啊。你看多好，这车发车之前先围着德胜门绕一圈，哎，从首都北京的中心，从我们家来这多方便是吧，哎，真方便，哎，真方便，我爱北京天安门就是这意思，哎哎，这儿就是什刹海的起点，西海啊，从这儿开始，西海从这儿开始，小混蛋，打死小混蛋，小混蛋，小混蛋就是安德路中学的，安德路中学就是安定门到德胜门啊，现在这是德胜门。我几次我开车去印度，开车去俄罗斯，开车去哈萨克斯坦，回来都是走的德胜门。为什么？古代自古只有这一个山口啊，这个山口就是八达岭，张家口八达岭，别的如高山只能走这个口子。哎哎呀，刚才喝啤酒有点胀着了，路上要憋不住尿，不能下车，一下车就赶不到昌平了，嗯，哎，然后就出汗，把尿都变成汗啊，把这汗给逼出来，傻逼出来，用手傻把汗逼出来，傻逼，嗯，哎呀，这就是八达岭高速，嗯，平常我开车走这条路30几块钱过桥过路费呢，我用老年卡坐公交1分钱不花，哎，穷人呢，双开的人，哎，凑合活吧，吃点呗，喝点呗，点得没有，一说这话我就想去老五那儿，老说等我徒弟，我徒弟得上班，老五还有条件，说你就带你徒弟，你别带别的人，别的人老想来好几个人，老五接待不起，老五接待只能给我一套房子，啊，多来人多了没地儿住，嗯，你说这事儿这怎么话说的？嗯，吃点呗，喝点呗，点儿这没有，用这句话怀念老五吧。等天冷点我再过来。老五也说要移民，要移民泰国去。现在这些人全润，只有我不润，是吧？我1995年的时候到美国继承的农场，然后我把农场给我们家别的亲戚了。我写了本书，我在美国当农民，给我写序的是李兆兴。刚才路上那小男孩就是看我那本书中邪了，他美国移民移不了，澳大利亚可以移民，他去澳大利亚了。我也不知道他那澳大利亚种地种的怎么样，刚才也没来得及说，但是他知道我手机号，他还会给我打电话的，祝他顺利。我澳大利亚还一兄弟，我没见面，那是小崔，崔，小崔是敏感词不能说，就是小 C 的粉丝，他原来是中关村卖电脑的，嗯，我管他叫小林，全界叫他小林吧，他是福建人，原来卖电脑，就卖联想电脑，我那 ThinkPad 就是他卖的，现在我用的好多硬盘也是他帮我买的，因为他会买，他做电脑做的不错，后来他认为电脑全是山寨的，没前途，他就移民澳大利亚了。他的那个葡萄园啊，有1000多 acre， 就是1000多英亩啊，1000多公顷，公顷是英亩吗？我也不知道。嗯。啊，坐这车就得总站，不然的话你到这儿，这个地儿，马甸桥南就在三环路。如果我要从周舵他们家来，就得坐到这儿，我找这车站就不好找。另外在这地儿太阳底下晒多好呢，在那儿在德胜门城门楼子底下过穿堂风吹着，哎，就比较好。这919快，他在这儿停多长时间啊？严谨啊，东风煤站啊。他在这儿停时间长吗？不长。走了哈，我以为在这儿停挺长时间的。您上我这儿坐会儿来吧，不然这儿也空着。空了有。先上大路腿。后边有的。嗯，在所有那汽车上边的那个保安还是警察里边，态度最好的就是这919，不停的前后，他还数人数，哎，因为那个给他们进行培训的，给他们培训的跟他们说，这是通往首都北京去见毛主席的车，路上一定要的，所以他们特别认真，特别好啊。北京城里边那些保安就不怎么样了啊。最好的保安就是北京这919快，从德胜门开往延庆的这车的保安特别好。
现在是到了北三环跟北四环之间了。嗯，北三环跟北四环之间，吃点呗，喝点呗，点儿折没有。我那小孩是吧，连张合影都没跟我照。哎，没事儿啊。他刚才你看脖子上挂着一索尼，还跟我说这镜头是定焦的，我这镜头是手动的镜头，人家看你照片，人家不问你什么镜头拍的，你花那么多钱，你还移着民呢，你还种着地呢，你买这么贵的镜头干什么？吃饱撑的啊！现在这些小孩啊老瞎学啊，一说就说唐老师你在你书上这么写的，书那是经过新闻出版书审查才能印出来的，我在美国当农民111印15万本是吧，啊，那是审查出来的。你要是真给我当徒弟，像沙和尚，你私下问我，我告诉你真话呀，是吧？哎，这政府把那滞销的相机全卖出去了，傻孩子！啊，我一生气就骂，傻逼，应该吃，应该吃优沙那，优沙那，这是优沙那磷脂亚麻酸。这优沙那有好几百种，是针对人缺的各种元素。到我们这种岁数了，七老八十啊，不知道哪天见阎王去的人，所以缺的元素多，所以得吃几百种。年轻的人不用吃就行，是吧？如果你伙食不错，如果你每天吃盒饭，早九晚五，你他妈也得吃，因为你那都是工厂制造出来的，你吃的是化肥，你吃的是农药，哎，所以你说怎么有人30多就死了是吧？是他只吃药，他不吃营养品。人活着就是靠营养品活着的，是吧？啊，除非你有特供，你不用吃这个。哎，其实据我认识那些吃特供的人才吃这个啊，要不然我们就把这美国工厂给引进了嘛。现在这工厂在亦庄，北京东南角亦庄，优沙那，我他妈老给他们做广告，他们也不给我广告费。我都是就跟我助农宣传农产品似的，你看我坐着公交车跑张北，替贫下中农宣传他们的土豆，宣传他们的白薯，宣传他们的老玉米，啊，当然我怕热，我到那种地儿，哎，我能凉快凉快。还有我的狗，你看，我的狗不能坐公交，我的狗坐奥迪 Q7 走了，我坐公交，啊，因为我想体会劳动人民是怎么活的。吃点呗，喝点呗，点儿折没有。公交也有缺点，就是有受伤的危险。说哪儿受伤？你看我腿，我昨天就是一步迈了俩台阶，结果腿今天已经止血了。然后上车的时候是哪条腿啊？是右腿，我右腿细，按理说应该弄工伤去，是吧？我就也没有。1988年拍大熊猫的时候，我右腿的踝摔断了，在山里边呢，土农民在秦岭里边，冰天雪地，就给它缠上，它就又长上了。长上了以后的后遗症就是经常脱臼，所以右腿呢就没劲儿。我右腿的周长比左腿的周长少2寸。现在我在车上没法展示，等一会儿到了延庆，我把这镜头搁在地上，你看我的右腿小腿，我左腿可有劲儿了。那年我在那个武当山，东风的越野车集团给我两辆东风猛士，就是阅兵的那个什么假悍马，那车老那么坏啊，故障特别多。前一段西藏也是，是吧？就是还有战士因为那车牺牲了，给我的就是那车2辆。我去实验把那车开回北京，路上呢路过武当山，就到武当山去玩呢，我拍照。武当山那老道说不许拍照，哎，我说我们他妈花钱进来玩，凭什么不让拍照？他说规定不许拍照，拍照得交钱。我不理他，我就继续拍，那老道就过来打我。哎，那时候冬天，我穿着羽绒衣，我穿着一个意大利的军靴，
我就手里抓着那铁链子，啊，那是羊肠小道，我就靠着那墙壁，他上来我就踹他，好几个小老道就上不来，啊，为什么我敢打他？我知道我们一起呢，我的政委是个大校呢，四星呢，两毛四呢，我大校在后边，是吧？他只要敢打我，我一帮解放军呢就替我报仇。果然一会儿叫梁鑫，啊，是也是央视的，是解放军电视台的大校，带着一帮解放军上来了，一看我用左腿不停地踹那帮老道，哎，这时候老道就出来了，跟我说。我说你们这是旅游点儿，你们花钱卖了人旅游票，你们凭什么不让人拍照？说我们这个观就不让拍。哎，你是宗教的神圣的地儿，更应该让拍，公共场所凭什么不让拍啊？另外我说我认识你们的总的老道叫任法荣，啊，我就把我手机打开给他看任法荣跟我的亲密的合影。任法荣是中国道教协会会长，是陕西，那是叫佛平啊还是周至楼观台的老道，不叫方丈，叫大老道。他不仅是那里边的大老道，而且是全国道教协会的会长。他一看就有点怂，就让小老道别打了，小老道就都撤了。另外一看，好家伙，一看呢，我那政委。两毛四的一大笑在我边上，对我都毕恭毕敬的。那老道有点老实。这会儿这打架这事儿已经传出去了，实验室的一个副市长打电话让老道找我道歉来。啊，所以我这左腿，哎，怎么说呢？我这右腿是在秦岭受的伤。嗯，为了替党国，为了替新华社拍大熊猫的画册啊。昨天那个周舵他跟我说他的腿都十级残疾，他那要十级残疾，我这他妈还不得一级残疾，说如果有了这残疾证坐地铁就不用买票。我也很少坐地铁，但是不给我残疾证，我他妈心里边总有点啊。你说年轻时候千万不能玩命，我的再生障碍贫血，我的瘸腿一查血啊，任何人都能看见我腿细，但这帮孙子管干部的，这帮管人事的就他妈不干人事儿，哎，就他妈不干人事儿。你们拿着处级、局级的工资，口口声声说为人民服务，哪怕为人民干他妈丁点儿的事儿呢，是吧？你该干的，你是吧？哎，你像我这个海湾战争是新华社派我去的，我得再生障碍性贫血，哎，上个月跟我说这些药不能报销了。按上接上级指示，怎么着接到上级指示我的药不能报销了呢，是吧？哎，是不是上次你来我没给你拍马屁你又不高兴了？这都什么事儿啊，是吧？哎，所以我就老忍不住，为什么我要去帮助那些扶贫，帮助三农，帮助那些社会底层的普通的老百姓，一些农民？因为我自己也在，是吧？他们在18层地狱，我在17层地狱，啊，哎呀，我帮他们过程中我就能看到有比我还苦的人啊，比我还苦的人，我心里就稍微平衡点。嗯，你说我多小人，你说这孙子多小人，小人也比这些拿着局级拿着处级俸禄不为人民服务的不是人。我他妈是小人，你们不是人。我这个小人还打过海湾战争呢，是吧？还打过利比亚战争呢，还打过缅甸战争呢。嗯，我到过南极，到过北极，到过世界屋脊，去过可可西里，就他妈容不得这种不是人还不如小人的坏人。尸位素餐，尸位素餐。说海湾战争那时候我回国，管人事的那帮人，什么干部局、人事局、什么老干部局，我也不知道什么局，反正管人事那帮人，说老鸭他们回来都给我们带烟带礼物，你他妈说我他妈战场回来的，给你丫带一颗原子弹回来，你妈的，都是吃拿惯了的，嗯，勒索，
我他妈屁也没有，所以他们不喜欢我。给你带一枪子儿回来。这个坐长途车呀，你得注意厕所，哈、啊，尿频尿急尿不净的人，老人他的一个厕所是个问题。我本来应该在前一站下车，啊，那就是发车的第二站。现在我这是第三站了，我这一站呢，我刚才我就坐错了，没下来，但是仍然在这个同站。我在919快车下了就在这儿等就行。但郊区的车有个缺点，它这个一天呢只有三次发车，从总站分别是早上6点发车，中午13点发车，晚上18点发车，只有这三趟车。所以你越往前面坐越可能错过，为什么呢？如果你城里那车慢一点，你就赶不到13点了。但是在第二站、第三站都是同等的站。我虽然坐错了，但是有一好处，这个车站边上就是一公厕，所以还能撒泡尿，撒泡尿，哈、啊。到这儿只有20米，我再走回到这儿来，继续在这儿等车，等车。现在还有25分钟。我也可以沿着这条路，啊，这条路叫什么？什么路？鬼水路。我接着往前走，其实没多远，我可以走到前一站去上车，也可以没多远。对了，刚才我说我要展示一下我那坏腿。现在我把摄像机搁这儿，你看是不是我左腿跟右腿不一样粗？所以但分有点人心的，一看这就是一残疾，用不着残疾证啊。而且那个当年我出事儿的时候，受伤的时候，我的摄影部的2个办公室主任都知道我受伤的，以后一个当到了摄影部主任，是吧？他在台上的时候不他妈给我工伤，到现在我每次啊，一疼一碰着事儿，我就骂他们，咒他们他妈断句子绝孙。这个北京啊，越往北边人越好，人好就朴实。就连那司机，你问他话，他一路上就说：“我们不知道哪有Y40，但是我告诉你，这几个站你下来都可以。”他都这么跟我说。然后你一旦有什么事儿，好多人都过来好奇，围着你问你，想帮你。这就跟那些拿着人民钱不为人民做事的那些行尸走肉、尸位素餐的混蛋，根本就不在一个世界。实际上，哎，现在还有25分钟才发车呢，我没事逛逛街，走到前一个车站去。功德巷，这就是延庆县的县城。好多小饭馆，
我是不是吃一顿呢？还是先往前走，别把车给……嘿，他这个帽子好，晒不着。啊，晒不着。怎么就你一个人有这个好帽子，他们都没有啊？他们不怕晒。他们不怕晒。啊，不拍了，不拍了。他们不怕晒。他们不怕晒，反正不透。女士怕晒。嗯。皮薄一点。哦，对对，就是现在人都脸皮厚，不怕。脸皮厚，鬼水难接。我老把这字儿念成尾是错别字，应该念成鬼，鬼水。你看这边都写英文，前一段北京城里边嘿抽风，把他们英文全给铲了，改汉拼音。你看人家这条街，上面是汉文南北，底下英文 South North。嗯，延庆人就规矩，不像那个城里边瞎跟风。前一段把牌子，英文牌子全给铲了，好多车站都给改成汉语拼音牌子。你说这不是有病吗？啊，是不是有病？我在这林荫小路上走走。嗯，别走错了，把公共汽车给错过了。哎呀，我走出半站来了，还走吗？车很空，来的时候我那边是第二站，我就坐这位置。回来的这是从延庆发车的第三站，第一站是延庆火车站始发站，然后是私家营，然后再一站就是这个叫南菜园。嗯，东关也行。在这条路上好几个地儿，好几站，919快和这个 Y40 都是重合的。这一路上所有的车都有很强劲的空调。车很空。这个车呢就没有交通安全员，没有辅警，没有保安了。得，那车怎么把一外卖撞翻了？还挺从容，坐那儿抽上烟了。这俩老爷子还坐公车呢，早晚我也有这样的一天。从延庆去北京的，如果是去北京方向的时候，最好在石河营换车，同站有公厕。回来的时候最好在私家营换车，同站有公厕。为什么说这两个营不一样呢？你越早换到下一个车上，你越省心；越早换到下一个车上，座位越会空，
啊，所以早患为上。所以如果坐外四十去北京的话，最好在延庆的石河营下车换车同站，回来的时候最好在四家营同站换车，边上还有公厕。这延庆城真是很好，公交车边上都有公厕，适合那些坐长途的人，坐了一个小时下来上厕所，人都上厕所了就不用随地大小便，街就干净，人也会变得文明。因为为什么？它遵循了自然的属性，让人不憋着。其他那装逼高大上的厕所是吧，厕所要了随手方便，方便法门，而不是修那么大修那么香装逼用的。所以延庆是不错，延庆比西城建的都好。各位乘客，盘好装入口到了，请您从后门下车，下车请刷卡或刷码。车门处的乘客，请您注意安全。We are arriving at 盘好装入口。车辆起步，请扶稳坐好。刚上车的乘客，请往里走。持卡请刷卡，无卡请投币。本车支持刷码乘车。前方到站是龙庆峡路口。The next stop is 龙庆峡路口。龙庆峡路口到了，请您从后门下车，下车请刷卡或刷码。车门处的乘客，请您注意安全。We are arriving at 龙庆峡路口。车请刷卡或刷码。车门处的乘客，车辆起步，请扶稳坐好。刚上车的乘客，请往里走。持卡请刷卡，无卡请投币。本车支持刷码乘车。前方到站是玉渡山路口。The next stop is 玉渡山路口。这已经到了延庆跟河北交界的地儿了。这车很新很干净，车上乘客很少，有空调，最重要的是它每到一个站都有用英文报站名，用英文报站名。山路口。
部，请扶稳坐好。刚上车的乘客，请往里走。持卡请刷卡，无卡请投币。本车支持刷码乘车。前方到站是延庆玉皇庙。The next stop is 延庆玉皇庙。车特别空，几乎没几个人，道路也特别空，几乎没有车。